好痛。给他挂了一个急诊的呼吸重症。然后说完，那你去看看。那个百日咳的新闻讲的就是晚上咳，然后我就是昨晚咳得特别严重。对，他搜得到一个百日咳的症状，跟他的症状非常的符合，每天定时咳嗽。你没有穿衣服，给你打个码。快去。图图，来坐。晚上再出去，你要在家看家。我们要带你爹去看病。看好病再回来带你出去。等不等？医院太多病人了，带你去，等下你感染狂犬病就不好了。走了，我们走了。快走吧，有病的是你，不是他。你在家。走吧。开门，赶紧去。你浪费了好多纸巾。是，现在。什么颜色的？现在没那么黄。没那么黄。一点点，微黄，然后透明状的。你快收起来吧，整个车里全都是你的口水糖。又没有糖，就是那种白泡泡。咳得双下巴都出来了。呼吸重症科，因为他昨天去检查了 CT、抽血、肺炎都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他咳嗽咳了快1个多月都还没有好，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。然后喝那个强力枇杷露，喝了2瓶没好。本来想叫他去诊所看，但是诊所他怕下猛药给他。有颜色吗？没有。1分钟、几分钟就要咳一次。天哪！我感觉我身体里面有个痰老大。但是你现在咳一次就是没有痰。咳不出来，它堵在那里，可难受了。认真到喽，不过医生还没有上班。这有多少人是没有这个360全息是不会倒车的？呼吸微重一些，血糖太高了，所以刚吃完饭我要先过来走走。然后他就在那边等医生上班，我一个人在这里散步，降一下血糖。有时候觉得我们2个挺难的，因为我们一直都是2个人在一起，然后只要有一个人生病或者是怎么样的话，另外一个人就会很累。他已经咳嗽咳了1个多月，我也没有办法帮他干嘛，所以只能陪他过来做一下检查。之前叫他来检查过很多次，他都说工作太忙没有时间了。这一次是实在顶不住了，把他抓过来。我不是叫你，我在这。你看了？我看了。啊？我看了。他怎么说？没怎么说，就开药。我不是叫你，待会儿你进去问诊的时候叫我一声，我跟你一起。他叫你开药了吗？拿药是吗？为什么又有中成药又有西成药？哎，真的，你这里熬出了好多白头发了，这后面的都是。说我的检查没有问题，开点药给我吃就可以了。那他没有讲是不是支气管炎？没错。那种是拿了几包药啊？就2盒啊？2盒到了100多啊？花了400多块钱，先是花了300多块钱拍 CT、抽血、查肺炎，这是昨天的内容。然后今天的内容是过来拿药，我去散步了，他一个人去问诊，我都不懂你讲实话了没有。我讲咳了1个星期。他有问你痰是什么颜色吗？有啊，之前是黄的，后面就没什么颜色了。那他有没有说是什么问题？没有。
我就想，刚刚我说跟你一起进去问一下是不是支气管炎，因为你查的是肺炎。肺炎下一步应该是，支气管炎的下一步应该是肺炎。那他查的是肺炎，你没有问他有没有可能是支气管啊？那你晚上咳的那种连续咳，都停不下来，要气都喘不过来了。是不是这个支气管炎和肺炎它们的类型差不多，所以他就查肺炎就得了。反正他啥也没有问出来，就拿了100多的药混在一起吃，有一个是西药，有一个是中成药，是吧？然后出来又是各种的正常，那医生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咯，只能说一句话：病毒性感染，让你回去注意饮食了。得吧，你这个病看的一脸懵逼，什么病情都不知道就出去了。